Hello，大家好，我是兜兜。萧炎望着笼罩自己的光柱，隐隐感觉体内的斗气泛起波动，那种感觉就像是遇见了某种同宗同源的东西一般。萧炎体内的斗气乃是由焚诀吞噬炼化诸多异火后锤炼过的，与投射古帝有些类似。看到古帝传承选择了萧炎，古元心中有些怅然。好在他也明白这种传承强求不得。在场的人纷纷上前对着萧炎抱拳道贺。他们言语间虽然有不少羡慕，但更多的还是欣喜。萧炎只要能在魂天地之前达到斗帝层次，这场劫难自然也会消散。萧炎对着众人一抱拳，沉着声音说自己一定会竭尽全力。严禁等人也表示他们会尽力拦住魂天帝和魂族。萧炎决定将异火广场收入天幕，在那里他的时间会更多一些。萧炎叮嘱古元，若是联军溃败无法为战，就将他给的灵魂玉片捏碎，他会立刻破关而出。古元点点头，一切都要靠你了。萧炎深深吐出一口气，他觉得自己真的是个苦命人，这才救出他父亲没多久，一个重如泰山般的担子就又压到了他的肩膀上。他抬起头，看向遥远天空上巨大无比的光顶，接下来就看他们究竟谁能够先一步达到斗帝。遥远的天际，浓郁的血腥味弥漫着这片天地。披头散发的魂天帝正盘坐在一朵雪莲上，无穷的能量不断从血海以及天地间汇聚而来。此时的魂天帝宛如一个无底洞一般，吸收着这些无穷无尽的能量。突然，他睁开紧闭的双眼，就在先前那一刹，他感觉到了一种细微的心悸，但等他想要细细感应时，那种感觉已经消散不见。魂天帝虽然已经初步和地品除丹融合，但在面对这个笼罩了整个中州的大阵下，依旧有不小的压力。若非是魂族倾全力维持，恐怕大阵早就破裂了。现在的他根本无法分出心神去关注中州上的一些细微变动。在魂天帝喃喃自语时，虚无吞炎出现在他身后的空间。魂天帝并未回头，他问虚无吞炎族中如何了。魂族已经将上百万一民投入血池，但依旧不够维持住大阵。虚无吞炎满眼的隐忍，原本他和魂天帝是平等的关系，但随着魂天帝得到地品除丹，如今他们俩的地位已经出现了偏移。魂天帝让他将从灵族、石族和药族抓来的异民尽数投入血池，若是依旧不够的话，就将魂族的异民也丢进去。虚无吞炎一惊，魂族一民也丢进去的话，必定会引来不少长老反对。魂天帝淡淡一笑，让他将那些反对的都处理掉。只要能够成功踏入那个层次，他会不惜一切代价。魂天帝警告虚无吞炎，他若是失败了，魂族必然会毁灭，到时候虚无吞炎也逃不掉。而后魂天帝又开始给虚无吞炎画饼，只要他进入斗帝，必会想尽一切办法让虚无吞炎也有所突破。望着虚无吞炎乖乖去做事，消失在这一片血海的背影，魂天帝眼中闪过一抹诡异。魂族能够一直延续至今，是因为虚无吞炎的存在，这也导致不少长老将他当作魂族中最重要的人。毕竟只要有他在，魂族就永远不会因为血脉问题而衰落。从某种层次上来说，魂天帝还没有虚无吞炎重要。以前魂天帝并没有在这上面多说什么，但今后虚无吞炎便没有了利用的价值。他轻轻一笑，等他成为斗帝之时，倒是需要炼化一种不错的本命之火。魂天帝转身时，一朵他都没有发现的细小黑色火苗悄悄在血海中熄灭。正在魂界监督血池的虚无吞炎突然身体微僵，他的眼中闪过一抹冰冷，像是下定了什么决心一样。萧炎站在天幕的广场上，他对着面前巨大无比的古帝石像恭恭敬敬地行了一礼，而后他的身形伸到石像胸膛的石洞处，小翼闪现在他肩膀，金莲妖火涌出，将萧炎的身体尽数包裹住。成与败就在此举。萧炎一脸决然，迈进了石洞之中。在穿过石洞表面的光芒时，萧炎清晰地感觉到一种将他体内灵魂都变得无所遁形的探测从他身上掠过。与此同时，萧炎眼前突然一花，他脑海中传来阵阵眩晕。等他回过神时，绚丽的火焰充斥了他的眼球。萧炎身处在由各种各样的异火所凝聚的火海中，伴随着他的走动，这些火焰都簇拥在他周身，显得颇为亲和。一道带着点点笑意的苍老声音在火海中响起：
看来你的体质很受异火的欢迎。萧炎急忙抬头，只见不远处有一朵巨大的火焰花苞，一道身着深色衣袍、戴着一头绚丽多彩头发的老者出现在他目光中。老者盘坐在花苞中，脸带笑意地盯着萧炎。这张脸萧炎已经见过很多次虚影或者假货了，但这一次他知道自己见到的是真正的驼舍古帝。萧炎压下心中的震动，对着他恭敬地行了一个晚辈礼。驼舍古帝微微一笑，他面前的火海升腾起一朵火焰花苞，而后他招呼萧炎坐下。萧炎近距离地观看这位传说中的人物时，才发现驼舍古帝一头绚丽长发上竟然升腾着淡淡的火苗。竹坤说过，驼舍古帝吞食了异火榜上其余21种异火，而这些长发的颜色数量正好是21种。驼舍古帝十分友好地和萧炎聊着天，在得知他依旧是斗气大陆上最后一位斗帝时，他一脸意料之中的点点头。萧炎忍不住心头的好奇，问前辈可知这究竟是何种缘故。他还将萧玄觉得斗气大陆少了一种奇特的能量之事说了出来。驼舍古帝有些惊讶，他笑着夸萧炎的先祖有些本事，竟然能发现到这一步。伴随着时间的流逝，现在的斗气大陆缺少了一种进入斗帝的关键元。没有元，任凭你再如何精彩绝艳都无法突破。远古时的强者将元称之为元气，那是一种秉天地而生的奇异能量。每一个位面空间在诞生时都会有元气的诞生，而唯有吸收元气之后，才能够顺利突破斗帝那一层屏障。但元气并不能再生，也就是说，每诞生一位斗帝，都会对元气有着不小的消耗。所以，如今的斗气大陆没有斗帝诞生，就是因为已经没有了元气。萧炎苦笑一声，他告诉驼舍古帝，他留下的地品除丹已经被人得到，如今那人正在屠戮生灵，强取能量，想要炼制成品地丹。地品除丹之中的确有着一丝元气，若是真能完成最后一步，进入斗帝并不是不可能的事。萧炎希望驼舍古帝能够出手相助，此番之事也算是斗气大陆的一大劫难。驼舍古帝笑笑，本体为异火的他对劫难这一事并没有什么兴趣。不过萧炎既然能够来到这里，自然就是最适合接受传承的人，只要他能够完成传承，同样也能进入斗帝层次。说罢，驼舍古帝手掌突然对着萧炎一招，望着来到自己手中的小一，驼舍古帝轻笑着和他打招呼。小一的小脸上有着冰冷和仇恨，但也依稀有着茫然掠过。他并没有想起曾经的事，可他的心中一直对驼舍古帝有着怨恨交杂的情绪。驼舍古帝的目光转回萧炎身上，萧炎体内的感觉他十分熟悉，想必他应该修炼了一种能够吞噬异火的神奇功法。在斗帝面前，萧炎藏不住任何秘密，他只默默地点了点头。驼舍古帝笑着说，那个功法很不错，当年他也是因此才有了日后的成就。萧炎惊讶地以为驼舍古帝是焚诀的创始人，但没想到驼舍古帝却说焚诀并非他所创，他当年在凝聚灵智时茫然中和焚诀所遇，这才让他出现了些许变异。说起来，他对于焚诀的创始者也很好奇。驼舍古帝笑着说，缘分二字难以琢磨，从某种严格的角度来说，他们两人勉强能够算作是同门之人。萧炎张了张嘴，心头十分震动，他没想到焚诀和驼舍古帝还有着这种关系，这等逆天般的功法，也不知道是何等精彩绝艳之人才能够创造出来。驼舍古帝好多年没和人说过话了，现在碰上萧炎这个传承人，不免啰嗦了一些。而在噼噼啪啪说完之后，驼舍古帝屈指轻弹，无边无尽的绚丽火焰蠕动，最后在半空中凝聚成一枚拳头大小的绚丽莲子，莲子表面升腾着众多火苗。无之传承便在此处，至于能否抵达斗帝层次，所看的却是你的造化。好啦，今天的视频豆豆就讲到这里啦，我们下集再见，拜拜。